界只能深陷在黑白之间。浓浓的雪笔描写人心灰暗的脸，滔滔的江水就算心已累却也无法转回。放马追逐你梦中的光辉明天，无尽的勇气，眉目间那份情那份潇洒，爱恋的往事历历在目。永不放弃，永不停息，今生永不离开你。野火飘摇思念的空气里，掩盖不了你的气息。哦，你的泪眼，你的悲，是我一生的亏欠。一直都是只守不攻吗？依我看，他是在试探敌方的招数，不急求攻，坚如磐石。看来他的功夫远在唐彪之上。放人，看够没有？还不出手吗？堂兄，马永贞已经得罪了。白家白小蝶，白小姐，我们点到为止吧。少说废话，看姑奶奶今天怎么收拾。白老板，请你尽管放心，我已经交代过。会对白小姐手下留情，可是这拳脚无眼，万一要是伤到了白小姐，白老板可不要怪罪。胜负未分，薛老板讲这话未免太早了吧。孩子参加比赛确实勇气可嘉，可这比武终究不是绣花，这女孩子嘛还是难堪大任的。
我战胜。白小姐，小弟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小弟，白小姐，快快抬走。罗战胜，各位，冠军已是马永贞和五虎帮罗战之争。我们让两位高手略事休息，夺冠之战将在明天之。白老板，令千金没事吧？最好不要有事，否则的话很多人会有麻烦。赠我娘一碗米汤，想不到恩还没有报，我们两个就要在台上拳脚相向。世事难料，我也没想到你会成为五虎帮的人。无论今天结果如何，该报的恩我罗战一定会报的。兄弟，不必把这件事情放在心上，我们今天在这儿痛痛快快打一场。好，小心雪上春，我的命已经交给薛老板了，他要我生我就生，他要我死我就死。我现在宣布，上海第一届武术大赛。